备出去坐一下船，出去大海感受一下大海的风光。来，难得来一次，肯定要试下不同的考验，不同的试验。好，跟着我的镜头一起出发去看一下大海的风光。走。现在准备登陆我们预定的小船。现在准备登陆船了，嘿嘿。上船，上船。哦，我们的船来了，船来了，船来了，船来了。哇，这飞船开得太快了，我刚刚差点都快晕船了。哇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！终于都来到这个小岛了，刚刚那个船飞得好快呀！头发都把我吹乱了。这里好多人，看周围看一下，多人在这里哦。大石头叫什么？什么岛啊？哇，这是美人鱼呀！哇，这里最适合钓鱼了。这是一个小岛。看我后面好多船呢。出海就是从这里，这是一个小岛，还不错。四周看一下。这么的船进岛啊！这个岛上赶海了，赶海了！可以过去的哦，这么浅的吗？现在是海水已经退了一点潮了。哇，站在海水这里。好多人走过去玩呢。哇，这里有人跳伞了，是哎。